大家好，我是 Jessica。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呢，是我弟弟去日本帮我买的一些东西。然后这些东西呢，有一些是我叫他买的。那其中比较有趣的呢，是我请他自己挑三样，就是我可能会喜欢的东西。那当初我跟他说，就是我希望他买的东西是在1000块钱以内，可是我没有讲说是台币还是日币。我本来想说买个便宜的就好，就是1000块日币以内。结果他这次对姐姐太好了，他三样，他以为是每一样1000块台币以内，所以他花了一点点小钱。我做姐姐的呢是非常的感动啦，就是弟弟结了婚，心里面还有这个姐姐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来分享我弟弟买了什么给我吧。哦，我弟弟有买给我其中3款糖果已经被我们吃掉了，那我会放资讯卡在上面，你们可以点进去看我跟 Kelly 一起试吃这些酸酸糖果的影片。那接下来就是我还没有使用的东西，然后现在跟你们一起看。好，首先呢，第一个就是我有叫我弟弟帮我买这个加勒比的这个 cereal， 它的这个 cereal 里面是有非常多的这种谷物跟这种水果干，你看它水果干超多的。因为我本来是吃日清的嘛，然后我觉得日清的超级好吃，我就 po 在 Facebook 上面跟大家说，哦，日清的这个很好吃，什么吧吧吧吧吧，结果大家就跟我说，加勒比的这个也很好吃，而且更好吃，所以我就跟我弟说，请他一定务必要帮我把这个买回来，他就帮我买了这一包，对啦。那我们现在就一起来看看里面是什么样子吧。现在是不是看起来很糟糕啊？因为我现在重感冒，然后我的鼻音啊什么都好严重，然后一直擤鼻涕，一直擤鼻涕，我鼻子都脱皮。好了，不管了，我要来开了。他们这种都有夹链袋，我觉得这种好方便。哦，好香哦！你看，长这样子，其实看起来跟那个日清的很像，我觉得很像，试试看。我觉得口感差不多哎，再来我吃一个小水果干，这应该是芒果吧？哎，不对，木瓜。嗯，我其实吃不是很出来木瓜的味道，可是好吃。好了，我不能再吃了，爸爸收起来，太罪恶了。这个好吃，真的很好吃，这真的很好吃，而且你会一口接一口，一口接一口，停不下来，好好吃哦。好，喜欢吃 cereal 女生可以去买，而且这个直接吃也好好吃，好吃好吃。再来第二样，我请他买的呢是这个。我觉得我真的自己其实蛮俗的，其实我没有真的用过正宗的这个修足时间的贴片。那因为就是我最近比较常往外跑，那常常脚会酸啊，然后我就想说好，那我就来买来试试看。我没有用过，其实这一包里面有2片，它是贴脚后跟的。好，那我这个再来试用完再跟你们说。接下来我弟弟还帮我买了 DHC 的护唇膏，然后我跟他说请他买蜂蜜的给我，因为我想要试试看蜂蜜的味道。我先打开来好了，破坏，长这样子，噔噔，好，刚好我现在死皮超多的，我就涂一涂好了。因为感冒啊，鼻塞就只能一直用嘴巴呼吸，然后用嘴巴呼吸，嘴唇就会很干，好不舒服哦。还不错 ，DHC 的这个护唇膏。好，接下来呢，其实这个影片的重点呢是剩下这三样东西。这三样东西呢，就是我弟弟他挑给我的。那就是这个影片的重点。
那我就请他录了一段语音告诉我说他为什么会买这三样东西给我。其实我说实话，我打开来看到这三样东西的时候，我其实是有点傻眼的，因为三样都不是我喜欢的东西啊，就是他完全没有抓中我的心欸，我真的觉得受伤。好，那我就来听听看他怎么说吧。我买了三个东西，第一个是很古早的糖果，那个之前是我记得我们一起看《萤火虫之墓》的时候有看到那里面的女主角小女孩，反正就是有拿那个糖果罐，然后我记得你还蛮喜欢的，然后我有看到，所以就买了这几个。然后第二个是一个抹茶饼干，那是我同学推荐的，因为他说那个抹茶味很浓，很好吃，然后有51%是抹茶，然后我觉得你可能会喜欢。然后第三个是我在连汤碗的时候刚好遇到的，它那个其实还蛮神奇的，反正就是一块橘络的，你知道吗？好，就是这样子。我弟弟就是他的理由就是这样，他买了这三样东西。那首先从第一样这个糖果好了，就是有看过《萤火虫之墓》的人，该不会你们没看过吧？这年代有点久远，反正就是有这个卡通就对了。《萤火虫之墓》里面这个妹妹她就是，那时候小时候我们看完这部卡通呢，我们就照就是有样学样，我们就是也是一样的方式，就是加水，然后跟糖果摇一摇，然后把它喝掉这样子。其实真的没有什么味道。然后它其实我们就只是一个想要学卡通里面的一个情景，就这样子而已。那好啦，我现在收到这个，其实我心里面是有点感动，因为这真的是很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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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以前的事情，是我们好小的时候的事情，就是我弟弟还记得这件事情。然后我弟弟也记得那时候我很喜欢自以为自己是女主角，然后去学一些电影啊卡通里面的情节，然后他还记得，所以他买了这个给我。可是其实我一点都不爱吃这个糖果。那如果你们没有看过萤火虫之墓的人呢，你们可以去看，我觉得是一部真的非常感人的影片。如果泪腺比较发达的妈妈呢，我相信你们看完了之后应该会哭吧。好，那第二样呢，就是这个明治的这个抹茶巧克力饼干。我相信如果喜欢吃抹茶的人呢，应该会非常喜欢这个饼干，因为明治的抹茶真的很厉害。可是我不喜欢抹茶，我真的很不喜欢抹茶。我抹茶的接受程度顶多就是星巴克的抹茶的饮料，而且我还不能喝抹茶 latte， 我只能喝它的那个，就是最近新出那个有点渐层的那个绿，有点渐层的那个饮料，那个饮料是我的极限，那个抹茶味是我的极限，我真的不能再多了。可是我弟居然买了这个，然后还跟我强调说它有51%的抹茶，啊！我不吃抹茶，你知道这对我来讲真的是，我不知道说什么欸。我是有点失望，我弟选了抹茶给我。不过这个是真的是很不错的巧克力啦，因为很不错的饼干，因为你看它是巧克力是跟这一家合作的，然后而且它的抹茶用的很好，又是明治的。所以如果你们喜欢吃抹茶的人呢，我相信这个呢你们会喜欢。那因为我弟弟买给我了，所以我还是要吃一个，我还是要吃，就是心意嘛。好，它打开来里面有三包。分量不多，一包就两片而已，总共就是六片，就是一个包装漂亮、贵桑桑的饼干，就是我弟弟的心意。好，我来吃吃看，打开来了，长这样子。哎呦，好重的抹茶味哦！刚刚看得到吗？长这样子，非常重的抹茶味。好，我来吃一口。我不行，我真的不行。它是好，它其实是好吃的，然后你也可以知道它的用料是很好的。可是那个抹茶，我真的不喜欢。那抹茶后面会有一个苦苦的味道，我好讨厌那个味道。它有，因为它是很正宗，就是很道地的抹茶。喜欢抹茶的人，你们一定会喜欢这个饼干。可是我真的没有办法啊，我不喜欢。弟弟，我敬你，干杯。
我做一包抹茶吞下去了，我真的不喜欢。可是他如果喜欢抹茶人真的会喜欢，他的抹茶味真的很浓很重，然后他不会太甜，所以怕甜的女生呢也可以吃。这搭配奶茶应该是会蛮好吃的啦，所以就是你们可以试试看，喜欢抹茶的人应该是会喜欢的，它真的很浓郁，然后不会太甜，喜欢抹茶它是好吃的。好，那再来下一个，第三个呢，就是它也用这个袋子包得很精美的这个一个东西。一开始我以为它是买一些什么果子之类的东西，就后来我听它语音我才知道，哦，这是肥皂，它是蒟蒻肥皂，就是它打出来之后长得像这样子，就像是他们的核果子一样，然后你捏它是软的，然后其实你仔细看它里面已经有一些泡泡了，我不知道看不看得到，我觉得还蛮酷，是粉红色的。我现在这样闻，我闻不到任何味道啦，那我会再来用用看。以上就是我弟弟带回来给我的所有东西，还有他精心挑选的三样礼物，那分享给你们，希望你们会喜欢。那如果你们有机会出国旅游啊，出去玩啊，不要忘了也为自己的家人买一份伴手礼哦。拜拜。